雪芙，独行 Dream Girl 邵雨薇，励志的梦梦。近来社群网站流行一组条列式的人物设定，比如春节会遇到的讨人厌亲戚中的表弟小瑞与堂姐 Teresa， 二伯明雄与舅妈怡芳等等。一姐人生也是如此，女演员男歌手都有各自的人设，一想名字脑中就会浮现那些重点，而且愈精准的就愈残酷。郭雪芙，辛基芙，跟其他 Dream Girls 成员的宋米琴跟李玉芬很不熟， Dream Girl 解散前跟解散后都最红。曼曙被说难相处，跟媒体很难聊，但代言活动很多又很常上新闻。分身还有小郭雪芙、曾志熙，警戒郭雪芙赖懒鱼，副霸郭雪芙、刘星彤。